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旺哥。现在呢，我在厂里下着雨，国庆居然下了四五天雨了。我要出发了，出发去哪里了？去成都。成都10月15号的房车展，我要去那儿。然后呢，成都房车展结束之后，我打算在外边溜达溜达，有可能去西藏，有可能去西双版纳，到时候再定。第一站先到成都，然后整车待发了，准备好了，然后出发。出发之前呢，我先拿一个发电机。因为有可能在路上赶上这种连雨天，好几天没有太阳，会没有电。因为我们配了5度电、400太阳能板，它也是有限度的。再背上一个发电机，完全够用。哎呀，这是路上呀，车船税，车船税，我终于明白它是什么意思了。